饲牛囡仔泡水鸡仔肚。朋友来阮兜坐时，拄食饱豆，腰袂赴伤仔猪，看倒转个菜较咸，笑笑问讲：也无请人客，哪会食遮好？我无张无弛应讲：哪有？着泡水鸡仔肚咧。朋友听无，我才知觉到即句是干那伫阮迄个庄头才是行的。我读国民学校进前，要算是囡仔，有特权免做工课。大人去田里变个乌麻麻，规身躯干的时，我爱小妹兼带小弟，甲隔壁的客人囡仔咧黄国街米小吹，用河咧腔的客话，甲因踢网跳裤啊。阮庄里一半河佬一半客，客甲河佬拢会晓听对方的话，较浅的客话，河佬人嘛会讲淡薄啊，自来无族群问题。入国后头一个礼拜日，阿爸讲我咧读册啊，是大人啊，爱甲厝内斗做事，嫌我牵牛出去饲。你看西部的影戏，看因骑马敢捌新鲜过。进前，我便看到较大的囡仔骑牛去饲，拢足想要甲因同款。阿爸叫我去饲牛，我是真欢喜。我甲牛牵出来，就要爬起去骑，咸菜伤细汉，煞爬袂起。阿爸讲爱叫牛先稳落来。我才有法度去咧伊的脚趾拼，牛就是唔肯稳家，我想要对伊的后骹关节扛起哩，伊用尾溜甲我摔，搁挖头甲我引，阿爸先甲我抱起哩，才教我讲，等牵牛去高底过一个时，伊就会稳落，啊若无就爱饲惯势，甲我熟悉了后，才指挥伊会行。庄下囡仔，毋是规日趟天拢咧饲牛，有时啊是去挂架尾，等来互食。过春了后，草啊青青，甲牛牵出去行村打青，也算是对伊洗手背、挂背、热冬、落đất、拖犁、拖牛车的报答。交对清幽，互伊入去浸一下，有时啊欢喜，伊会唱水味互我看。我甲校本的课本砸咧，徛伫牛脚趾拼，随在伊四过散步食草。我读我的册，免惊会出问题。干那顾莫互伊去食着别人捕的猪仔就好。去到田头仔路，就撞到真济庄里，甲我共年岁，还是比我较大的查甫囡仔，嘛骑牛出来。头届看我饲牛，大家拢欢喜化休。
啊，社嘛出来饲牛啊，咱搁加一个伴。饲牛囡仔出头介济，小早去甲人偷乌番薯控油，车牛相见，有时啊也会买野菜、树叶加煮食办家伙啊。田里常常会有野兔在鸡啊，大家烧钱围。上好食的是田鼠、肉真青。迄款日饲牛是我以后的工课。有一届伫学校下课，我甲两个拄熟识的同学讲，因感觉真心塞，到礼拜日要到去饲牛。迄天早起，免人吩咐，我就自动甲牛牵出来，灶骹头壳一面盐炸咧，凡是若补啥物件，就用会着。车伫牛顶，沿路拢是青亮亮，连招红花青叶交滴滴，互风人啊交头所有。赤脚顺牛车高路跳山枪，看牛行我来也袂惊。等牛骹要到啊，才飞起来，对阮后壁啾啾叫。我规气摕伫牛的脚趾柄固在一拖，看空的天顶有几粒云收过，虽然那还牛咧啊歌。我的客人朋友甲人客拢到位啊，因原本就有熟识，规定跍伫树仔骹咧起火烘草莓啊。我拄到就闻到香味。因两个同学拢是过年的人，无做事也就无牛通牵，做要骑我的牛。阿鹏啊，甲阿润啊，主动甲牛互因两个骑。我的同学听完啊，穿一束拢的衫裤。身都水，真惊过乌气。我笑伊见你爽，要来长远，毋着穿较歹的衫。另外，迄个同学清详解说，讲长万领导是信耶稣的，礼拜日搁爱去教会主日学，无穿水衫袂使出门。听完那是偷盗来的。我毋知信耶稣落教是啥物，伫阮庄骹拢是拜神的。听完啊，开始学牧师讲道的口气。伊讲，上帝讲，恁拢是我的囝，大家感觉互伊偏去，假意要甲拍，伫遐走相约，